唐伯年出身市井，为人十分谨慎。仅凭一份昆京寄来的信函，就让他率5万兵马回京。我料定他不会轻易动身，而会再三去信确认。若想打消他这份疑虑，那便需要一个国公身边的亲信，亲口告诉他，一切都是真的。而那个人就是你。于公子，请。云公子，唐将军，失敬失敬，里边请。请。云公子，一晃也是2年多没见了，公子是愈发的清健挺拔呀。唐将军的精神还是这么好。义父说，有您在，能保证南境100年的太平。老了，老了，不中用了，请。请。我这个小地方啊，离昆京至少300里，公子亲自前来，早知道派人去接一下才好。这是义父的意思。临走时还特意叮嘱我，不要让任何人察觉。哈，我也是刚刚接到国公的信，信中说让我率军回京。这昆京城有什么异动吗？我来，正是为了此事。有些话，义父不方便在信中多说，这才派我日夜兼程赶来，向您当面陈情。国公有什么吩咐啊？国公说，咱们筹划多年的事情，可以办了。要反？所以，这次将军携大军入京之时，要悄悄地办，出其不意。按照国公的吩咐，将军先率5万人，剩余10万人做后续接应。兵分3路，行3面包围之势。将军，再往前30里就是景州境内。您看是继续行军，还是？给蓉儿送信的信使至今未归，昆京城里到底是什么情况？我心中没底啊。可国公在信中不是说，一切都已妥当？再等等看吧。瞧，瞧。前日里父亲托人送来的密信，说国公启朕命他率5万定远军开拔北上，但父亲生怕出了什么岔子，这才特意向蓉儿打听。哦，你可知道，驻边大将私自率军进京，这意味着什么吗？谋逆。你心里清楚就好。皇上，蓉儿自知这是诛九族的大罪，父亲虽然犯了糊涂，可我这做女儿的却不能跟人一起糊涂。这封信该怎么回？还请皇上明示。哎呀，
多聪明的女子，只可惜生错了人家。唐伯年的一举一动，我了如指掌。倒是你，这般的通情达理，却牵连进这桩谋反案，可惜。皇上，皇上，臣妾早就想清楚了，我已经嫁离了唐家，我便不再是唐家的人了。如今皇上的安危，便是臣妾的安危；皇上的敌人，便是臣妾的敌人。臣妾，还请皇上看在臣妾这一片赤诚忠心上，饶了臣妾。臣妾不想死。哭什么？你父亲的定远军是朝廷的精锐之师，若能兵不血刃的收下，顺带剪掉其阵的一只翅膀，那本王该重重的赏你。皇上的意思是？你说呢？蓉儿会知会父亲，告诉他国公已将一切安排妥当，让他安心进城。父女最不相及。蓉儿，你今日所为，我心里明白，也自有安排。谢皇上。赐贵夫人唐芷蓉为永嘉殿夫人，拟定10月19良辰吉时，行大婚之仪，加封昭元王后，传谕太渊。爹爹，你别怪蓉儿，你一世英名却跟错了主子，所以无论她是成是败，都终将躲不过一死。而女儿只是要体面的活着。
为何这几日公子没有去找扶摇姑娘啊？你什么时候变得那么爱多管闲事啊？我又为何天天要去找她？难道公子还在和扶摇姑娘赌气？赌气？我是那样随意耍性子的人吗？原先，公子一直都是运筹帷幄，所有事情都尽在掌控，也未曾见过公子像现在这般样子。但是，自从扶摇姑娘出现了，公子倒有了几分人气儿。你是说我以前不像人啊？不敢。这丫头脾气可真够倔的，那天被她一通教训，心里还真的有些不舒服。你说，我是那种爱操控人心、利用他人信任的人吗？那是公子高明，可我偏不愿利用他。所以公子才费尽心思的要让唐芷蓉来做这个王后。其实公子心里还是很心疼扶摇姑娘的，您是怕她卷入这太原的变故。我最近是对你太仁慈了吧？怎么话那么多？小的这就去内廷领法。义父，传言属实，唐伯年的确是亲率5万定远军赶往昆京。他这次可是自备粮草，连夜行军，还专门避开城镇官道，走的是山路。唐伯年，这是要造反了！我已经暗中联络我们安插在定远军中的钉子，可是说，全无音讯，恐怕早就给拔了。看来他是处心积虑已久啊！我派人暗中寻他，至今都未曾寻见他的踪迹。难道这是有隐情？隐情？隐情就是他借着他女儿与轩辕民暗通信息许久，早就将我出卖了。怪不得后宫那么多人，他独独宠幸唐芷蓉一人。哼！昨日更是毫无缘由地将他封了后，只怕他的5万定远军已经投了轩辕民了。这怎么办？没了这5万大军，义父的大计岂不是要……云恩，箭在弦上，不得不发了。为父，只有靠你了。义父放心。等等。你容我再好好想想。你先下去吧。是。
皇上，有什么事说吧。这……皇上，不如臣妾先告退。无妨，直说便是。蓉儿又不是外人。是。定远将军唐伯年率5万大军私自进京，此事我早就知道了。可人马走在半道上，突然凭空消失了。哦。蓉儿，怎么了？臣妾只是替皇上担忧。我确实担忧，这好好的人马，怎么就这么不见了呢？莫非是国公他？祁镇也已派了大批人手，正在寻找，只是人马全无踪迹。唐伯年现在人在哪儿？已经关起来了，派去的都是极为可靠的高手，没有留下任何蛛丝马迹。祁镇的人绝对不会找到唐将军。好生看着。是。你知道为什么把唐伯年关起来吗？父亲有罪。有罪不假，但罪不至死。可如果让祁镇找到了他，你的命也保不了了，明白吗？蓉儿明白。云公子，这怎么回事啊？啊，你怎么才来啊？这是哪儿啊？你赶快让国公来救我呀！15年不见，唐将军别来无恙啊。你是谁啊？啊！玲珑紫荆，你是大公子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当年世子府上早就被你们斩草除根了，是吧？所幸天道昭昭，我还得感谢唐将军当年的疏漏，让我捡回了一条命。云公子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云公子，忘了告诉你，他也姓轩辕。文义世子的2个儿子，都站在你面前了。唐将军，你还有什么话要说？天道轮回呀！看来我此番回京是中了你们的计了。也好，2位公子是要索命啊，还是寻仇？我要知道真相。真相。文义世子当年谋反之罪，确实是被人陷害设计的。是祁镇所为。
齐震当年还只是个校尉武官，选择站在了轩辕刃这边，替他出谋划策。只要一有机会，他就会在神宗面前说文艺世子的不是。后来，他还帮轩辕刃伪造世子谋反的证据，什么养兵逼宫、陷害手足、私藏碎银，还有给先帝下药，这些统统都是假的。这都是国公和先王一手策划的。齐震当年和世子是八拜之交，为何要害他？国公是个练拳之人，轩辕刃耳根子又软，他又没什么大的本事，跟着他自然容易得多。何况，两位公子听说过龙鳞甲吧？难道他不是害了世子之后，才将龙鳞甲据为己有的？恰恰相反，他们就是为了得到龙鳞甲，才要置世子于死地呀。为什么？龙鳞甲是神物，当然，人人都要得到的。不，这不是原因。大公子，不要再逼问了，该说的我都说了。是为了他的女儿齐韵吧？所有的罪孽，都让我们来扛吧。你们小辈儿的，是无辜的。是。可那夜惨死的78条人命，他们又有什么罪？有罪的是我，是我，杀人偿命，血债血还。那夜，无缘无故死了几十号人，这份罪孽，我就是几辈子也洗刷不清啊！但今日能见到二位公子，知道你们还活着，我这心里反倒是松了一口气。以前我怕死，怕到了阴曹地府，我连鬼都做不成。可是今天把这些话说了，就是期盼阎王老爷能把我的罪孽减轻一分。从你答应为齐震做走狗那天开始，你就该知道，你已经罪无可赦。这一切都是我咎由自取，罪臣唐伯年，愿以死谢罪。杀你，葬了我的手，留个全尸吧。两位公子，保重。爹，我们来太渊也有100天了吧？算下来4个月了。盛夏入秋，寒冬将至，不出10日，眼前这片翠湖
就会变成冰雾。定下的日子也要到了。太渊无极之渊呢，在这儿的事儿也该做个了结。公子，你打算动手了？你说，我在这儿做的，究竟为了什么？我算了，早就明白该问与不该问的道理，知不知道又有什么分别？皇上，侯爷到了。皇上，侯爷请坐。是。定远将军唐伯年，侯爷认为如何？唐将军多年剿匪有功，自然是王庭的股肱之臣。哦。哎，前些日子你不是说你的戍军8卫兵源吃紧吗？现在边疆稳定，一无战乱，二无匪患。要不，我从定远军拨出5万人给你，你先帮唐伯年管着。这会不会引得朝中不满？我怕有人会弹劾老臣贪权图利，暗藏私心呐。找我要人的是你，现在瞻前顾后、妄图清明的也是你。不要算了，总归都是太渊的兵，放哪都一样。但凭王上吩咐。侯爷，夜里天寒，侯爷上了年纪了，体不受寒。曹成，快去拿条绒毯来。是，皇上。侯爷，王上万万不可！侯爷，快请起。眼下这王宫并不太平，我身旁布满了各种眼线。有些话是对他们说的，而有些弹劾猜忌，可能需要您老帮上一把了。老臣愚钝。太渊恐怕要出大变故了。大王子，国公客气了。我本是个和太渊政事无关的闲散之人，生平唯独愿唱2口小曲儿，交上3、5个朋友。哪知道造化弄人，偏偏把我扔在这个长了刺儿的太渊王位上。我又哪里有这种能耐？王上有任何吩咐，臣都愿肝脑涂地，在所不辞。内廷有权臣虎视眈眈，后宫又有外戚明争暗斗，本王置身其中也是心力疲惫。万一朝中哪天有人容不下我，干戈一起，到时遭殃的可是太渊的万千百姓啊！谁敢？我都想好了，与其等着叛臣谋反，不如我主动退位，兴许方能保到一方安定。朝中虽有权臣翻云覆雨、结党营私，但远远未至大厦将倾之时啊！那即便是有谁要反了，老臣我手下戍军8卫10万兵马，连带一家老小43口，我就是拼死到最后一人，我也要誓死护着轩辕王脉。侯爷，您请坐。就当是为了太渊，您也当心保重自己的身子。谢王上。刚才我说要拨给你5万定远军，
你犹豫了，为什么？你是担心祁镇的猜忌，还是害怕朝野清流的非议啊？王上对臣这般的信任，是臣的福气呀。只是老臣的手上已经有数军8位10万兵马，我太渊在边的大军也不过是45万。如果王上再分给我5万兵马的担子，养兵事小，治军事大，牵连到的利害关系盘根错杂。再者，朝中的异姓王爷有功之臣不在少数啊。我怕此时王上分离军权，怕是时机未到啊。什么时机？你以为我是想削弱祁镇的兵权，好稳定眼前虚设的王位？我只不过是心疼唐伯年辛辛苦苦练出来的精兵，左手打右手，疼的都是自己。那王上为何刚才会说要出变故了？祁镇的心思，我不说你也明白。他也年过50了，怕是等不及了。我断定，他要强行逼宫，抢夺王位。天泉皇城政务机要繁杂，大皇子又领兵在外，如今千里至此，下官真是诚惶诚恐啊！别跟我扯那些没用的，天亮之前我还要赶回去。长话短说，你是想要太渊王位，没错吧？对，太渊的王位。你夺太渊王位，我会助你。但是将来，我争天泉太子之位时，你和你的太渊必须彻头彻尾都是我的人。大皇子，请你放心，到时齐某定鼎力相助。只要你忠心耿耿地跟随着我，将来整个太渊都是你的。非但如此，我还会想办法向父皇禀报，让你这个王做得名正言顺。如此，真是多谢大皇子了。只是，此事若是让无极太子得知，以他的性格，会不会？你说的是谁？下官多言了。有天泉皇城坐镇，任凭谁也没有那么大的胆子，敢擅自起兵。即便是有谁夺了太渊，那太渊的王位，祁镇他也做不得呀。天泉皇城，天泉皇城又如何？皇城的皇帝，皇城的太子，也都是凡人，既不能长生，亦不能不老。既然是人，就有私心，就有弱点。侯爷又怎能断定皇城的定夺一定中肯呢？王上，您怎么能说出这么大逆不道的话呢？天泉皇城统御5州，君父皇上是真正的治世天子啊！无极太子那更是百年难遇的玲珑奇才呀！有皇城在上，掣肘5州各国，在咱们太渊，任凭谁是多厉害的角色，只要他并非轩辕王族的血脉，没有玉水安邦之术，那断然不能称王啊！若是天泉皇城认可了夺权之力呢？那所谓血脉，所谓玉水，都只是一纸空谈。到时，就没人限制得住祁镇了。绝无可能。这是我今早收到的密信。有人从天泉皇城秘密潜入太渊，
只是为了来见齐震。正是。这队人鲜衣怒马，衣着用度十分讲究。据说马鞍上还有特殊的图腾，侯爷大可猜一猜，这图腾长什么样？你想的没错，正是羽树图腾。他们是天权皇室的人。难道齐震真的是孤注一掷，要反了吗？大皇子，今日向你交一个底吧。齐某起兵，并非一时心血来潮，铤而走险，谋划多年，早已布下万全之策。你说说看。太渊在籍兵勇一共有45万，我和我的亲信拥有20万的兵马，西平郡王那里还可以再争取。除此之外，我又与天煞王战南城达成契约，他出兵相助，我将长汉山割让给他。另外，再加上大皇子鼎力相助，此事何愁不成啊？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啊？这战场上向来是兵贵神速，迟则生变。你不赶紧筹备起兵，在这儿耗什么时间呢？大皇子有所不知，下官再等一个时机。我们没有时间了，必须先下手为强。臣该怎么做？他末年至今杳无音讯。我要你领着太原最精锐的20万兵马，一定保住轩辕家这条血脉。侯爷，拜托了。皇上如此苦心。老臣饱受轩辕王族恩典，入朝几十年，尽心尽力，不敢有丝毫懈怠。如今已是年过花甲之人，勉强做到了光宗耀祖、福佑子孙，我早就活得够本了。眼下逆贼谋反，我太原有难，臣愿拼上这条老命，我誓死也要护着王庭。誓死也要护着轩辕王脉。大婚之日，有什么说法？按照太渊的规制，轩辕民定下了王后行大婚之仪。我的卫戍营还有张鹤年的戍军8位都要上交60%的兵力，组建太渊王自己的禁卫军，这加起来可是有15万的兵马，马虎不得。你都是要造反的人了，还担心那个傀儡太渊王来夺你的权？